一颗回春丹的药效用在普通人身上是非常强的，即便将一颗回春丹分给外婆一家人，也足以让他们每个人都感觉身体都有了不小的改观。再加上叶晨布阵时还用了些许灵气，届时灵气辅助着回春丹的药力，其整体的效果要比一颗回春丹的药效强出许多。但叶晨不想让外婆一家人察觉到异常，所以才故意用了这种阵法辅助，用灵气缓慢地控制回春丹的药力释放。如此一来，生活在这里的人每天都能得到细微的灵气与药效的滋养，只要持续几天，就能给人一种轻盈许多的感觉。若是住得再久一些，许多疑难杂症也都会有非常大的改善。这阵法至少要持续运转1-2个月，若是外公外婆在这种环境里住着超过1周，便会产生一种在这里越住越舒服的感觉，而他们的身体也将得到缓慢的改善。这便是人们常说的润物细无声。做完这一切，叶晨便与洪长青、龙思琪师徒2人一起告辞离开。出门时，叶晨便叮嘱洪长青道：洪天师，正好你们太真道部众都已经来了金陵，届时待我外公外婆到了，你便让龙小姐从太真道挑选一些武道高手来万柳山庄帮我照看他们的安全。洪长青不假思索地说道：叶大师放心，我会跟思琪交代清楚的。叶晨点点头，临上车前又叮嘱道：若是有我外婆他们抵达金陵的消息，记得第一时间通知我。洪长青忙道：好的，叶大师。说罢，洪长青赶紧追上去，恭敬地问道：叶大师，香榭丽那边明天早上8点准时开课，您要不要过来给大家说2句？叶晨微微一笑：我给学员们准备了一些见面礼，就不整讲话致辞那些虚的了。另外，明天我会准时到香榭丽，一睹洪天师教书育人的风采。洪长青受宠若惊，同时又有些惶恐地说道：叶大师您谬赞了，属下哪敢当教书育人4个字，无非就是将自己这些年的一点心得传给大家罢了。叶晨笑道：洪天师不必谦虚，武道之所以称之为道，正是因为其博大精深，已远非常人所能理解。在你看来，你传授的是心得，但在那些学员们看来，你传授的是道法万千。说罢，他看了看时间，对洪长青说道：洪天师，今天时间不早了，你回去好好休息，我们明早再见。洪长青恭敬道：好的，叶大师，明早见。翌日，除了龙思琪之外，所有参加香榭丽武道培训的武者们都在香榭丽温泉酒店的客房早早醒来。学员餐厅从早晨6点钟开始供应早餐，一直到7点半结束。学员们用餐完毕之后，要在7点40准时抵达练功厅。这里原本是香榭丽温泉酒店专门用来给团体客户开会使用的报告厅，可以容纳数百人同时开会，但现在这里已经完全清空，成了这次武道培训的主练功厅。练功厅内原本100多平米的主席台已经被拆除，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同等面积的超大擂台，这里将是未来学员们相互切磋，甚至向师傅领教武道的主场地。而擂台前面则是完全由实木地板打造的练功场，此时这里已经规则地摆放了100多只蒲团，学员在听课的时候便要盘坐于蒲团之上。伊藤菜菜子与秦闹雪激动的一晚上都没怎么睡觉，两人都酷爱武学，但又始终没有机会学习真正的武道。所有练外家功夫的人都梦想能够掌握真气，从而内外兼修，这两人自然也不例外。只是两人在激动之余也都非常忐忑，毕竟他们都没真正练习过武道，还不知道如何气运丹田，突破经脉，生怕自己无法找到其中窍门。就在两人心里没底的时候，苏若离来到两人面前，笑着问道：伊藤小姐、秦小姐，你们俩怎么愁眉苦脸的？若离两人见到苏若离，忐忑的内心略微缓和了一些。秦闹雪唉声叹气道：若离，我跟菜菜子现在特别怕自己入不了门，你当初入门用了多长时间啊？苏若离想了想，开口道：从开始修炼到真正能够内窥到经脉与丹田的存在，
大概用了1年多的时间，再到能够运转真气自经脉至丹田，大概也用了1年多，前后加起来算是3年吧。3年，秦傲雪瞬间失望至极，哀叹道：这次培训据说最多也就6个月的时间，那我跟菜菜子怕是连入门都来不及，怎么可能？苏若离笑着说道：以你们俩的天赋，我觉得肯定没问题。伊藤菜菜子笑着说道：我们现在就是怕自己没有那个内窥的本事，这个也很讲究天赋吧。苏若离想了想，开口道：内窥怎么说呢，并不是听起来的那么玄妙，好像真能看到自己身体内部一样，其实它就是一种感官。普通人的感官是对外的，外界的风吹日晒、冷热干湿都能通过感官直观的感知，但真气运转则是在身体内部，所以首先要建立自己的内部感官，这种感觉只可意会不可言传，一旦找到门路，有可能1天就能掌握其中奥秘。说着，苏若离又道：这种感觉就和普通人看别人说腹语的感觉一模一样，不知道你们对腹语有没有了解？菜菜子下意识地说道：在电视上看到过，好像是用腹部可以发声说话，是这样吧？差不多。苏若离道：其实就是一种特殊的发音技巧，只不过这种技巧与普通人说话的方式有很大差别，要通过腹部来调整气息，这个就跟武道修炼的感觉很相似。普通人看到腹语都会觉得匪夷所思，因为他们不理解人怎么才能利用腹部发声，而且如果没人传授技巧，光靠自己琢磨的话，那1万个人里面也未必能有1个人琢磨出腹语的真正玄机。但是对那些真正了解其发声原理的人来说，腹语便是信手拈来，这就像普通人无法理解，也很难自己研究明白如何利用丹田与经脉运转真气一样。或者我说的再简单一些，这就好像骑自行车，在自行车发明出来之前，谁都想象不到2个轮子的车能一边骑一边保持平衡，而且学骑车的时候也是很难找到那个让自行车平衡的点。可这种情况往往就像一层窗户纸，找不到门路，一辈子也捅不穿。可如果找到门路了，也就是一瞬间的功夫就能顿悟。本期视频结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这样就不会错过精彩内容。